有一名这个骑士呢，骑单车上路，本来他伸手示意要右靠，但是没想到这个时候一辆油罐车突然从右方切进来，让这名骑士当场被撞飞，画面非常惊悚。单车骑士骑在公路上，汽车不断呼啸而过，但都保持一定距离，让骑士相当放心。没过多久，他举起右手示意打算往右靠，没想到意外就这样发生了。一辆油罐车突然出现，骑士瞬间被撞飞，翻了一圈，倒在地上，不停哀嚎。惊险过程全被后方单车骑士安全帽上的摄影机给拍了下来，让我们慢动作再看一次。单车骑士举起右手示意，过不到两秒就被穿过槽化线的油罐车从右侧严重擦撞，倒在地上痛苦哀嚎。油罐车居然头也不回，肇事逃逸。骑在后方的脚踏车骑士赶紧冲上前去，把受伤骑士搬到路边。其他汽车驾驶也停下车来查看，帮忙打电话叫救护车。根据了解，这起最接近死神的车祸意外发生在俄罗斯圣彼得堡，单车骑士被油罐车擦撞，导致左腿骨折，动弹不得。影片上传到网络之后，超惊险瞬间让网友看得冷汗直流，提醒单车骑士骑铁马上路要特别注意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